下来是咳嗽。咳嗽这里介绍一个川贝枇杷膏。川贝枇杷膏你注意啊，它对付的是什么？风热型、痰热型的咳嗽，而它有一个标志性的症状，那么就是痰黄。还有，假如咳嗽是咽喉痛，同时痰黄的，确实热症的概率高。它的主神就是川贝、桔梗、枇杷叶，其中川贝化痰为主，枇杷叶止咳为主。而桔梗刚刚讲过利咽，化痰，那这是川贝枇杷膏。